咩物大只咩要客家，拢客家，什么话？弄蛋酒，弄蛋酒，弄蛋酒，咩波？咩波？养活席，养活席，草，本节，处九杠，草本节九杠是九杠错九杠。乙亥卖云蕉啊，乙亥卖冰蕉啊，冰蕉。冰蕉啊，冰蕉，弄蛋酒，咩波养活席，草本节错九杠。乙亥卖冰蕉，弄蛋早就是早晨，很早就早晨。咩波啊？养活心就是早上看见这个洋火红的火和这个本节黑云，本节错九杠，乙亥卖冰蕉，这两个字就是这个，就是这汉字就是这，汉语的读音可能是错误的，弄蛋酒，咩波啊，养活席，草本节，错九杠，乙亥卖冰蕉。今天有风雨。我们是人类第一分子，别人都有酒，我们都要唱。
北呀哈，北呀哈。